给我打50多个电话找我出来，要干啥呀？分手了。哦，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，你可老板，人分手了，不能换个歌啊？互相不懂。怎么突然就分手了呀？因为爱情不会轻易老板能放吗？哎呀，那你还想他吗？我不想了呀。老板，你要这样？不是你这干什么玩意儿呢？啊，干啥一手接一手放啊？我们没放啊。啊，行，走吧，走。哎呀，开心点儿，不行得出去旅游散心。哥，我也没有钱呢。那不行，哥给你拿点儿。哎，你看啊，我在拼多多上刚抽到2024元恋爱津贴，直接打款到我的账户，完全没有提前门槛。铁子们，链接放左下方了，赶紧叫上兄弟姐妹们一起冲，大家都有机会抽到。哥呀，我也没有恋爱了呀。哎，不是，你没恋爱也能抽。哎呀，开心点儿，来给哥笑一个。对，我得快乐。嗯。我不快乐。哎呦我去！男人必须得洒脱，说不爱就不爱了。来，告诉我，你还爱不爱他？我不爱了。哎，我还爱呀。完蛋！哎，爱情啊，它是一个学习的过程。你现在不会没关系，以后不就会了吗？对不对？后来，我总算学会了，他不爱我呀。可惜你哎，兄弟，你这没结账啊？哎，手机还没拿呀？哎，后来，终于在眼泪中。你都把我迷住了，魂不守舍的。还有这种好事啊？啊，小哥哥，这边有倍镜，你快来捡啊！我的心都让你吃掉了，我现在呀是一个无心之人。哎，脱掉了这个脑子，不行也不要了，得了。脑子是我自己的，我可以把我腿毛刮一刮，然后分给你，腿毛是不要的。哎呀，小哥哥，我这边房顶着火了，哎呀，灭火呀，我先挂了。不是，你要干啥呀？我大姨妈来了，你不知道吗？你咋发现的？我怎么发现的？我拿8倍镜发现了。我告诉你哈，我现在肚子疼，你别野乎我。啊，好的。小哥哥，房子的火灭了，我又回来了。受没受伤啊？有我二哥的这句话，我好温暖呀！啊，心动了，心跳的感觉哟。哎，哥哥，火又起来了，不行了，我要去灭火了。干啥呀你？你觉得你这样有意思吗？我现在肚子疼跟针扎一样，还在陪你打游戏啊！不是，那不是家里网坏了，我能上这儿来打游戏了？你可不可以换一条？你看人小丽男朋友对她百般照顾，每次肚子疼都给她熬红糖水揉肚。你再看看你，那咋办呢？我也没有小丽微信，我也联系不上她男朋友啊。网吧让网瘾少女体验坠入豪门是什么感受？少爷，老爷让我接您回家。不给我买玛莎拉蒂，我打死我都不回去。玛莎拉蒂，真买了，那玩意儿可能给你了。少爷，那你想开什么车呀50宏光。 50宏光，你把那个奔驰、奥迪、宝马都给我拿一辆，我回去。你这有点难为人了吧？奥迪、奔驰、宝马。哎呀，我就想玩会儿网络游戏，活这么大没玩过网络游戏呢。我活20年，这网络游戏多有意思啊！我说你有意思吧？网络游戏有意思吧？扫雷不是网络游戏。少爷，我还说给你介绍个俄罗斯大妹儿。我不要俄罗斯大妹儿，我对象，我有对象。不是啊，我不认识他。我不要雅手可好了。不认识呀。思雅，
来了。不是你们啥人呢？你们？哎，老爷，啥也不跟我们回去啊？强制执行我也不敢啊。我求求你行不行？你让我玩会网络游戏，我求求你，我都给你。强制执行。你让我玩会儿，你救我！我也玩会儿网络游戏，我求求你了。这是上来就这样吗？我不是，强制执行。我不是，我不认识他，那你们谁呀？我不认识他。吃饭时夫妻灵魂互换，隔壁桌会有怎样的反应？接招吧，不是，这么多人呢，都丢人呢。快点的。Lady go。哎，老公，这昨天晚上刚敷的面膜，你看这皮肤怎么这么干呢？你这女人的脸啊，就像早似的。哎，老公，你看这个色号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，你都没有看人家，你看。好不看？我媳妇太美了。老公，我最近看上一款包包了，我给你看看。你都买几个包了？天天买包了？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哼！我怎么都不爱你了？买还不行吗？真的吗？买。谢谢老公。哇！来喝这个。老公，你忘了今天是几号了吗？咋的了？几号啊？你再想想。我想，也不是纪念日啊。我来那个了。没事了，服务员来热水。又喝热水，你这个直男。你的意思是太多了。先生，给小姐点首歌。不点了吧，不好意思。老公，人家想听嘛，你一点都不浪漫。行，你点一首，你点一首。好听吗，小姐？好听。男生被3个女生分手，旁边的人会有怎样的反应？怎么了？啊，不要跟我分手好不好？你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，你不觉得你自己长得太帅了吗？这也不是我能控制的呀。你也知道的，我是个颜控，我每天看着你那张帅脸呢，我就觉得恶心。我戴口罩还不行吗？你戴口罩有什么用啊？如果长得好看要罚款的话，我们家会因为你倾家荡产的。那我不收拾我自己了呗？你以为不收拾自己就行了吗？拜托，我要的不是刻意丑，是自然丑。你的帅是帅在骨子里。那我真的挺喜欢你的呀。嘿，你天鹅想吃癞蛤蟆肉。我长得帅还有错了？干什么呀？哎，不要分手好不好？不可能分手。为什么呀？你们家什么条件你不知道吗？我知道咱们门不当户不对，但我已经在努力了呀。我彩礼只要5000块钱，你妈给我100万，什么意思？不是，我爸妈为了我们能结婚，已经出去捐钱了，你体谅体谅我们不行吗？这事儿不行。我真的喜欢你啊。我宁愿坐在君臣身上哭，我也不想在你的宝马身上叫。有钱也有错啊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不要分手好不好？不行，分手。不，为什么呀？为什么你也要分手啊？你太 man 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在尽力娘了。你说你连那个指甲都不涂，妆都不化，兰花指你都不会翘。不是，这些我可以学呀。你说你连那个蟑螂、老鼠你都不怕，胸肌都比我大，你让我怎么保护你啊？这我可以改呀。那你的身高可以改吗？你长那么高，你怎么依偎在我怀里啊？我真的喜欢你呀。我要的是姐妹，不是男人。男人有错啊？你给我打50多个电话让我出来，你要干啥呀？
我分手了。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，你可以找到。哎，不是，这边分手呢，你能换个歌不？认真沉重，就开始。怎么突然就分手了呀？因为哎，绿头怪，你能别放了不？好，不哭了啊，不哭了。那你还想他不啊？我想他呀！好陪你别放了。哎呀，老弟，你开心点儿，不就是失恋吗？好女孩那么多，你试试爱聊，1.5亿用户的大平台，非常靠谱，操作也简单，从爪脚进去就能匹配到本地的单身美女了，都是真人认证过的，不用加好友、语音、视频随便聊。小姐热情主动，也很会聊天。你看看附近有哪些美女在玩，遇到喜欢的就处着看，你试试。那我去试试去，是不？开心点儿，多笑一个。哎，这样差不多。对，我得开心，我得快乐呀，对不？好了，你听我的，男人就得潇洒一点，说不爱就不爱了。告诉我，你还爱不爱他了？我不爱他了。这不对了吗？我还爱他。哎呀，老弟，爱情它就是个学习的过程，你现在不会没关系，你以后不就会了吗？对不对？后来我总算学会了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。